生日快乐呀，李碧湖。谢啦，冰岩。就我们俩这关系，客气什么呀？再说了，你过生日，我们俩这关系，我一定得送给你全世界吧。你不会要安排我去联合国当主席吧？我可以，在啥时候走？不是，这个呢，就是我送给你的全世界。噔噔。你看，这个呢就是我们居住的国家，这里呢景色非常秀丽，这里的水果特别好吃，还有这里的风景特别特别的美，还有很多好吃的好玩的地方，你是不是都没有去过？这就是我送给你的全世界，是不是令你非常惊喜，非常意外啊？生日快乐！